大家好，我是Paul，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这个文章就是个 Reddit 的帖，我点下去的时候我真的傻了。为什么？因为他竟然讲到魔兽世界，还有人在玩魔兽世界哦。这个游戏已经出了有没有超过有没有10年20年啦，至少15了我相信哦。可能真的不止。好 ,anyway, 还有人在玩呢，我相信他有在出新内容吧应该。所以这个人说了 ,My husband plays WoW,我们就叫它 WoW, World of Warcraft, 这个字不好念，因为 World 这个字就已经够难念了。So World of Warcraft, War 这个字有的同学也蛮挣扎的，因为 War 这个字有 R 在里面。So World of Warcraft, World of Warcraft, so, 那我们叫 WoW 就可以了。So my husband plays WoW, and he was upset that our upcoming newborn's delivery is conflicting with his raid schedule. Gosh, 好。这边在说什么？所以我老公啦，我相信他们里面可能是两性关系啊，因为、他讲的是生产的部分，所以他打这个魔兽世界。那他呢不开心 ，He was upset， 老公不开心，因为我们的这个即将要到来的这个新生儿的这个 delivery， 那 deliver 是什么？邮差寄东西哦，还是送货？我同样的概念就是要生出来。所以今天如果医生帮你接生，或产婆帮你接生，那个就叫 delivery， 其实。OK， 好，所以我们的 upcoming 的 newborn 的 delivery， 那跟他的那个啊出团呐、时间撞到了 ，so it's conflicting with his raid schedule。那 raid 这个字就是我们在魔兽世界里面讲的出团哦 ，raid。raid 可以用在其他地方，像例如说警察那个去破获什么枪支啊、毒品啊，那个也叫做 raid。所以有时候你会看到电影或影集有 FBI raid， 所以 FBI 去 raid 的一个地方。好，好。先读一下 ，I've never felt so hurt. 我从来没有哈这么受伤过。I've never felt so hurt. 先读第一段。I've tolerated his gaming habits for the entirety of the relationship because I don't want to be the controlling wife and I want him to be happy. 先读这一句。所以他已经忍受他的这个游戏习惯哈，所以 tolerate 就忍受什么呢？受持他的 gaming habits， 所以他的游戏的这个哈，再强调一次游戏习惯。那持续的时间是多久呢 ？For好 ，for what? The entirety of the relationship. 所以我们整个关系，所以包括结婚跟前面的交往 ，entirety 就是全部的一个名词。那因为我不想要当那一个很会控制人的老婆 ，because I don't want to be the controlling wife. 而且我也想要他快乐 ，and I want him to be happy. Cool. It's only the past 3 years that he's come to bed extremely late. 所以一直就是到了过去这3年中，他上床时间越来越晚。So, 那我也不知道他们交往多久了，但总之他在过去3年上床时间越来越晚。He's come to bed extremely late. 可以。He talks about the game all the time, and I let him indulge in his info dumping. 哈，所以他一天到晚在讲这游戏，那我就让他来干嘛呢 ？Indulge in something. 所以让他沉溺于什么东西。所以 indulge 加个 in. OK， 意思就是好好的沉溺于什么东西里面。好、享乐于什么东西里面，让自己耽误在这件事情里面，就是 indulge 的意思。OK， 那我就让他享受在这件事里。什么东西呢 ？Info dumping， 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个字。Info 就是资讯 ，dump 就是像北美小麦倾销就是 dump 这样子，所以 dump 就是把一个东西砰这样倒过去。所以我刚刚查了一下，这就是资讯的一种。大量给他倒下去，那你可以想象嘛，这个人喜欢 WoW， 所以他一直想讲这个 WoW 的东西，所以老婆呢就接受，像是一个垃圾掩埋场一样，被他任意的一直倒这个垃圾过来，因为对他老婆来说这就是垃圾，所以这个 info dumping 大概就这样的意思。好，然后他说礼拜一他要去生产了 ，I'm set to go to the hospital on Monday as I might be close to delivering our first child， 所以他已经接近到了要生出第一个小孩了。I'm close to something， 所以这个 something 后面要接的是名词 ，so be close to 这边接名词 delivering， 所以这里不是一个不定词。He said that his raid with his guild is on Tuesday and Thursday， and he's fighting the final boss of Mythic， and this might be his only chance to do it。所以他说，他跟他的 guild 的 raid， 所以这个字叫 guild， 就是我们讲里面的那个联盟之类的哈。所以要是，所以 guild 这个字也可以是工会。其实像我知道，美国的那个作家工会，作家工会包含的范围其实非常广。你可能会想说，要写书的嘛，不见得。他们好像就叫 Writers Guild of America。那这个 Writers Guild Writer 就它包含了任何跟写作有关的东西，甚至是替节目写东西。所以在那段时间罢工的时候。他们有段时间罢工，美国所有的那个深夜秀啊，就生不出来，就干脆不播了。大家讲好不播了，为什么？因为
没有写手了，没有写手了。所以这个，然后他们也尊重罢工的权利，因为工会就好、哦，就还是要尊重嘛，对不对？你不能骂他们说哦，罢工的话我们没东西看，不对啊，那是我们一般理解，就我也是偏左的人，我认为那是资方的问题。要是资方愿意调整薪资或什么这些，让他们回来工作的话，那就没有罢工了。那就是因为你不愿意去。配合这个劳工的需求，所以他们罢工是合理的，有罢工的权利，所以那个时候也没有人抱怨什么，所以这个 late night show、生不出来，那就算了这样子。好，扯得远了哈。总之 ，guild 这个字可以当成联盟，可以当成工会，这样没问题。那你可能一般理解就是 union， 但除了 union 这个字之外，也要知道 guild 也可以，所以它的发音是 guild， 不是 guild， 是 guild。OK， 为什么会误解成 guild？ 因为这个字。这个是念作 guide， G U I D E， 向导、导游之类的，引导 guide。那但是下面这个字不念作 guide， 念作 guild， guild。好 ，OK， 算了。所以他说他礼拜二、礼拜四要去 raid， 那他不想错过。So the baby might be delivered next week。哈，所以他不知道他该怎么去感受这件事情。I don't know how I feel about this or how to process this. I'm so afraid he'll choose the game over us。所以他很害怕。就老公去选择游戏，不选择他们，哇，这实在太夸张了，太夸张了。好，下面，其实我自己玩过魔兽世界很长一段时间，对我来说其实是非常美好的一段回忆。但是，不得不说这个人很扯。好，我们今天看这一篇，我觉得很主要，比较主要的部分是，我很希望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看一下这边这一整段的哈，下面这一整段的这个写法。好，我们在看这一段之前。他写了两段了、啊，这个人，这个人写的，我觉得真的很不错、哦、第一段就算了，他的第二段我们要好好的赏析一下。为什么我今天特别想做这件事情？因为很多人在我的写作班的同学啦，就写不出东西来，写不出东西来，我会觉得、哦、我很想教你一些类似模板类的东西。虽然我本身很讨厌模板，可是有的时候我们在讲话，真的会有一些固定的 pattern。pattern， 那这有的人 pattern 很多，有的人 pattern 很少。那 pattern 很少的人，我们就会觉得这个人可能表达能力并不是非常好。是我举个例子好了，柯文哲，所以他一天到晚就是说啊，不是、啊、这个事情是这样子，这个事情是啊，他就会有一些口头禅，然后他讲话就固定有一些这个结构。那我们就会说他的这个他的表达能力上的 pattern 并不是非常的多。我自己大概也有这个状况，我有很多的口头禅是我自己都觉得应该要戒除掉，但是没有戒除掉的、哦、像我相信同学大概也知道了，我自己都抓得出来、哦、就有时候我讲一讲会说啊、哦、大概就这样子啊，或者是我在。节目结束的时候就是说好，我们今天讲到这里就好了，好，讲到这里就够了。我讲这个干嘛？我直接说好，我们下次见不就好了嘛？但有时候这就是一些那种、哦、就是甚至像口头禅一样子。那我这边要说的就是，不是只有单纯的一点点那种口头禅，而是这种构句的结构。如果说你可以把它扩大一点点的话，你英文的表达会扎实很多。所以我想先看这里好了，先看，因为我已经把它的第二段。拆解开了，拆解开之后长这个样子。你要是没看一幕，我读给你听。所以他这边说 ，That being said， 就是尽管这么说，有一件事是怎样怎样怎样，有个主词动词，逗点哦。但是却什么事情又怎样怎样怎样？那甚至有另外一些东西做了些什么事。虽然说什么什么怎样，因为什么什么怎样。然后虽然说什么什么怎样，然后又什么什么怎样，然后这边有另外一件事情怎样怎样，但是像什么什么一样，什么什么事情又是那样，然后最后一个句子结束。你说 Paul 你在干什么？你可能听我刚刚讲这一串，你根本不知道我在冲三小。可是这一整段就是他第二段的内容。OK， 他用了一些特殊的构句方式，例如说，尽管这么说。然后来一句主词动词，然后用一个但是的部分把刚那句主词动词给反过来掉了，然后甚至有一些东西做了一些什么事，虽然说什么什么怎样，因为什么什么怎样，所以这边是一个两个连接词连接三句话的一个结构，用 although 的 though 跟 because 来接了三句话，还用了一个甚至在里面，然后下一句是虽然，所以这里是虽然怎样，但是怎样。也可以理解为，当什么什么怎么样，另外一件事情又怎么样？因为 while 这个字有时候不见得翻译成同一个东西。然后，可是下一句又来了，什么什么怎样？但是像什么什么样，什么什么东西又怎样？所以这里是 but 连接两句话，只多加了一个像什么东西一样卡在中间，然后最后来一个小结论，就是一句单纯的主词动词。所以你必须要用
一个一个句点的方式来把它看成一块一块的句子。所以说穿了，这边只有一个句点一句，两个句点第二句， while 这边是第三个句点的一句，这边又来一句，然后最后的有一句，所以总共好像算一算才五句而已。来，我们就开始读哦。我都不想读前面这一段了，我们直接读第二段就好了。好，所以他前面讲了一下这东西啦，讲完之后他就说了 That being said, 虽然这么说， I think it's pretty cool of the OP original post to tolerate this as much as she has, but this guy really needs an intervention. 好，这是他的第一句。所以虽然这么说，尽管我刚这么说了，我觉得原 po 蛮酷的，原 po 来容忍他这个行为，就容忍到他这么多是蛮酷的，但这个家伙真的需要一些 intervention。 intervention 我们讲过，就是他虽然是介入的意思，可是我们一般把它理解为帮助人家戒除东西，像比如说你要戒毒啦、戒赌啦、戒色啦，这些我们都叫它 intervention。 所以戒游戏当然也可以叫 intervention， 例如说把你送到一个 rehab 中心，让你两个月不能碰，然后你可能就可以戒掉了。所以尽管这么说，我还是觉得原 po 容忍他是很棒的行为，但这个家伙真的需要一些介入。好，这第一句，连他的 guild mates， 就是连他的这些联盟的朋友们，都应该能够理解他的需求，来离开这个游戏，然后专注在他的家人身上。虽然我怀疑他有告诉过他老婆要怀孕这件事啊，要生产这件事情，因为他并不想要面临现实。好，我讲的卡卡的哈，所以这边就是这个，连他的 guild mates， 连他的盟友们都应该要能够理解他的需求，来去陪小孩，陪生小孩。虽然说我怀疑他要跟他老师、跟他老婆诚实，跟他的 guild mates 诚实说这件事情，因为他不想要他的 guild mates 知道说，哦，我要生小孩了，那他们可能逼我不玩这样子。OK， 所以这句再读一次 ，Even his guild mates should understand his need to step away and focus on his family, though I doubt he's told them this.This is happening, or is dismissive because he doesn't want to face the reality, face that reality. 他可能有 dismissive， 就是哦，我老婆要生了，啊，没差了，我跟你们 raid 了这样子。所以这是第二句 ，OK？ 还记得刚刚结构吧？就是他刚刚说了，虽然这么说，但是我觉得这老婆很酷，好，哦，他能够这样支持他玩游戏。可是这家伙真的需要帮助，所以即便他的 guild mates，都应该要理解他需要去照顾老婆。虽然我是有怀疑他有跟他们诚实说，或者。有点说的也不是很屑这件事情，因为他就是不想要面对他人生中的这些事实上的东西这样子。下一句是 while， 大概可以就翻译成虽然吧。好， while I'm 100% in favor of him enjoying this game during his free time and he shouldn't be shamed for playing while he really needs to pull back， 所以这就是虽然但是句。虽然我 100% in favor of him， 就是支持他 enjoying this game， 享受这个游戏，在他自由的时间中 during his time， 所以这一块一块的 I'm 100% in favor of him enjoying this game during his free time and 另外一个主词动词 he shouldn't be ashamed、he shouldn't be shamed for playing well。 OK 啊，这里用 ashamed 用 shame 大概都翻得过去我们不纠结在这里，但是 while 后面的逗点后但是的部分来了，但是他应该要他需要来真的好踩个刹车了， He really needs to pull back， 所以这就是虽然的部分，虽然 OK， 然后但是的部分。下一句 MMORPGs are great， 这讲的就是大型的多人的线上游戏，而且是角色扮演，所以 Massive Multiplayer Online Role Playing Game MMORPGs， 所以他们很棒，但是就像任何其他用来娱乐的东西一样，它都应该要当你有时间的时候再来做。所以这里有个 when 的句子我倒是没塞进去，所以这边其实有一个 when 的句子，大概不是重点啦，但 我也没有想要让它变得更复杂，复杂到你看不懂。所以这边说的就是 MMORPG 是很棒的，但是就像任何其他被用来娱乐的东西一样，它应该要只当你有时间的时候才拿来被做。所以这里其实总共是一二三三个句子，然后也是用两个连接词做连接。再读一次给你听 ：MMORPGs are great, but like anything else used for entertainment， 就像任何被用来当做娱乐的东西一样 ，it should be done when you have the free time。你看，我相信很多同学每一个字都看得懂，放在一起看不懂。所以我要告诉你，就是这个构句的方式，用连接词连接句子的方式。你大概就听懂了 ，right？ 所以游戏很棒，但就像任何生命中的事情一样，只有当你有时间的时候，它才应该拿来被做。
好，拿来背诵听起来不像中文，可是大概真的是这样的意思，至少英文是。那家人跟工作以及关系，在现实世界中永远应该有优先， always come first. So family and work and relationships in the real world always come first. 好，你看我们把这个内容讲完了，那再强调一次，你看他这边我们就把它拆解成了一个这样子的一种结构的东西，我甚至连内容现在可以 reset 给你看，我们就不用看它原本的那个。你看，虽然这么说，虽然我刚刚说过那些话 ，OK， 但是我认为原 po 啊能够允许老婆容忍老公的这个打电动的行为，还蛮了不起的。可是这家伙真的需要 intervention， 所以你看这个内容回得来，但是对，所以 even 甚至他的 guildmates 那些同伴们，好、哦、同盟的盟友们，都应该能够理解他需要 step away 照顾他老婆，虽然什么东西还记得吗？虽然这个写的人认为，虽然我认为他并没有诚实跟他们说，或者他说了，但是却很 dismissive。没差，我要跟你们 raid， 因为他就是不想面对这个现实中的真相，就是老婆要生产了。所以 because he doesn't want to face that reality。那 while 虽然说，哎，这里我有点忘记了。虽然说，所以这是一个虽然但是。好，所以我们回头看一下好了，作弊一下 while， 所以这里的 while 是 OK， 所以虽然说我 100% 支持他打电动，在他的自由时间中，但而且他不应该要被人家 judge 这件事情，所以其实他有一个 end 的一个连接词，再说多接一句话，但不管了。所以虽然说我完全 100% 支持他，但是他真的需要好调整一下，踩个刹车， he really needs to pull back。 然后 MMORPG 很棒，但是就像人生中的任何事情一样，都应该要当你有时间的时候才去玩它，然后家人跟工作应该要 come first。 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内容也讲完了。所以这个写文章说真的也就是用各种不同一个一个的句子来像积木一样把它堆起来，有什么了不起呢？好啦，其实还是很了不起啦。所以我还是常跟同学说用连接词来去建构一个一个的句子，不要就一定要写成主词动词。你看文法这么重要，这个人写的每一句话都有完整的主词动词，他是经得起文法分析的。所以同学啊，这个真的很重要。所以那我不是说很少看到 Reddit 写的这么好的，也蛮常看到的，只是我心里面觉得哎，这个还蛮值得分析的，所以我就多花一点时间分析一下下。好，我们大概讲差不多了，我们现在还有一个有两个片语或许可以看一下， Fall Behind再讲的就是这个游戏的本质。这个游戏的本质就是一直要让你去着迷嘛。所以在有一些游戏中有一些这个目标是只有你花了很多时间下去那边磨啊，才能够慢慢把它磨出来的。OK， 所以 if you're not grinding for it every day， 要是你并没有每天在那磨的话， you fall way behind the curve。 So fall behind 就是落后， fall behind 掉在别人的后面了。那这个 curve 就是那个弧度，有没有？所以大家有一个学习曲线， you fall behind。 所以这就是 maximum FOMO， FOMO 就是 fear of missing out， 你就害怕你错过了这个东西， fear of missing out。 我们也讲过就是那个虚拟货币也就是一种害怕错过， fear of missing out。 因为有在挖矿的人就现在每分每秒都在挖矿挖钱出来，那要是你没有，你就会觉得 Oh shit， 我现在在干什么？我干嘛不弄一个矿机开始挖呢？好，大概是这样的概念。好了，我们今天这个，我觉得可能有人会觉得超无聊，可是我觉得对写作应该是很有用。希望你有把它看完了，然后希望你也可以接受我们这边这个分析，这个分析它的句型，然后分析它每一句的主词动词，希望你也可以照这个方式来写作。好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